就别再为他流泪，别再让他操控你的伤悲，就算有一点愚昧一点点。就于自己的爱情这个部分，现在好像比较不会那么担心大家不断的在讨论了，会不会你目前的状态其实我觉得大家的都是关心，嗯哼，然后也因为唱情歌，然后大家都非常好奇，那很容易就会联想什么的，但我觉得是很自然，所以我不会有什么样的特别的反应，就觉得很开心，然后希望大家都很开心，然后祝福这样子。对啊，因为就算有一点愚昧一点点后悔，然后现在有了这样子所谓的偶像剧主题曲女王，新封号，新封号，现在又多一个新封号。我希望每一张专辑都可以搭很多的剧，然后都用很多歌。嗯，因为其实爱情里面啊，就是很多也是跟偶像剧很相似的那些故事。嗯，然后我就觉得很棒，对啊。而且有时候会有相互加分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对对对对对，就是印象会很深刻。嗯。你曾在迷失的旅途中盲目追。接下来的静茹会不会有可能在戏剧当中出现？我们讲的这个不是，这是真的戏剧哦。对，戏剧，嗯，戏剧的部分呢，其实我每次哦，就是有看到一些偶像剧啊那些，我就觉得好想演。包括我这一次拍 MV 那个没有如果，我也演得很开心，因为演那个一直拖地，然后一直撮合别人那个神经大条。你有喜剧的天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很喜欢，因为我常看周星驰他们的电影，然后我就会觉得很想要拍那种搞笑的。真的假的？然后对，像之前那个 Ella，就是他不是也有演，然后我就很喜欢，我就觉得哇，好豁出去的感觉，好过瘾。嗯嗯 嗯。然后就是我连我在我们的尾牙，我还扮那个包租婆，就是不管形象就是可以玩的。Oh my god， 很好笑，对不对？很好。但是我觉得就是可以娱乐大家。那我希望接下来有机会也可以往那个就是客串一下，如果大家需要我演的话，我可以去客串演出，只要不要是太长的那种，就是100集的那种，好恐怖。我就觉得我做不到，对，本月还是要对，我就觉得我可能办不到了。嗯。他是谁？